冷的，风刮不走嘞。应该这风可以把狼刮跑呀。我这么大东西都刮着，管时间告诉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吴彦，我在新疆养狼。我压着点害怕风把它吹走，哎，不是，你假装2分钟。我害怕风把它吹走，抱着点它，骑着。他说不要，风没那么严重，只是风大了听不清而已。所以呢，我今天也没有直播，来给大家拍个视频，看看我们这个小宝贝。干嘛去？干嘛去？你干嘛去？老实在这。好嘞，你给我骑一会儿，过来，你让我把你骑着，把你骑着。不是这么个，不是这个意思，是我要骑着你，不是这个意思，小朋友啊。他这种赖兮兮的这种样子，简直就是坏的要命的，坏的要命的。玩去吧，你看谁不顺眼打谁噻。这是我们最牛的一个，所以我们今天下着这风得大不大？狼能不能被刮跑？狼有大风、大雪、大雨的时候，它们是什么样子的？风一刮我都不出来了，人家照出来不误。其实真的挺冷的，我嘴巴都已经不太会说话了。继续观察这些小朋友们的看法，这些小朋友的行为啊，看看你们啥反应哦。看看我们这个小大哥的，这会儿风还小点了，不算事儿说的。刚才直接走不成路了。你有梦云，这今天刮风心情都不好。哎呦天！就是心情不好是吧？我说谁让你呼暮云了？我能呼你不能呼，知道不？你还敢呼他？我把你打成扁的，是不是，坏小子？哦呦，你看这小风吹的，弄得我心情就是不好。咋了这是？给我上这个呆呆。咋了？你要干啥？哼哼啥？谁给你教的？你要哼哼的。谁给你教的？你要哼哼的。这风大都不敢过来，看见没有？全回去了。就我们妙妙比较淡定，淡定的很。风刮的眼睛都不想睁了，哎，睁不开眼睛了。这叮铃咣啷声音，他们还受不了，你知道吧？主要是这个原因。我也觉得风有点大，而且还冷，这手都不敢往出伸几天。你最冷也不能藏到袖子里啊！过去。不是光我聪明，人家一样聪明的很。那么大的风谁出来逛呢？是觉得说是我过来配合一下，你拍个视频，坐那儿让你安静一下就完事儿了。你还事儿的，赶紧走吧。人家说了，第一条不是光你聪明，第二个就你这个笨蛋跑过来干扰我们，所以我觉得有点不好意思，影响到别人的心情了。喜欢我在新疆养狼的朋友，请关注我在新疆养狼，那冻得我嘴巴都不会说了。走了，同学。